大家好，我是李金田。好，今天要来挑战一下我们的什么什么豆知识，拜托了豆知识。那我现在请小天使留一下我答案。欸，答案吗？你是要给我答案吗？问题，对不起。犹太人一年当中有五个重要的节期，你知道是哪五个节期吗？那个，我第一个就是要选祝棚节。祝棚节、逾越节、圣餐节，怎么还有端午节、圣诞节是什么？这个吧，我觉得我这个是我比较不确定的。好，我选完了，有没有都答对了？我选了五旬节、祝棚节、逾越节、普尔节、圣餐节。我差一个，我只差一个。逾越节，因为逾越节是纪念神在以色列人离开埃及的前一夜，击杀所有埃及的头生子，却没有击杀以色列人。五旬节，五旬节是在以色列人离开埃及，进入应许之地以后才开始的节日，百姓会为五谷的收成献上感恩。这个是我没有想到的，国殇日。国殇日是纪念耶路撒冷城以及圣城因被神严厉管教而摧毁，以色列人悲痛祈求赦免。祝棚节，祝棚节是纪念以色列人离开埃及后因不信神而在旷野漂流了40年。最后一个就是普尔节，是犹太人庆祝上帝曾在普尔节这天拯救他们，使他们不致灭亡，反而成为犹太人杀灭敌人的胜利日。因为我选的时候我也是在笑啊，他说这跟普洱茶有什么关系吗？会知道这些节，可是不是说很清楚知道它的含义是什么。比如像祝棚节，其实很常听到祝棚节嘛，其实我也都不知道，就是哦，原来背后是这个意思。国殇日啊，我就是这个没有选到。然后我忘了我选了什么，哦，我选了圣餐，嗯，原本还蛮把握的。好，希望在刚刚的导读有帮助到你们，也帮助到我。